好，大家好，我是家人微黄哥。这是网友发过来的一个三星的影碟机，说是电源部分出现了问题。一起发过来的还有一个电源芯片和光偶。好，这个电源芯片应该就是从这个板子上面拆下来的啊。板子的背面有明显维修过的痕迹，一个电容，一颗电阻，就是焊接了一个引脚。我们先把板子清洗一下啊。不知道这个电阻有没有损坏啊？这边呢看不见型号，这两个电流键的电阻好像损坏了啊。1R5，我们来检测一下。电阻开路，这边还有个220。这个电阻好像也开路，注意下这颗电容，电容好像也挡路，损坏了这么多元件吗？看一下这颗电阻，这个电阻虽然只焊接了一只引脚啊，但我们大概来检测一下它的阻值是多大的。22欧。我们看一下这颗电阻，就是电源芯片的这个引脚上面，然后通过这个电阻接在这边，通过一根跳线，这根跳线接在光偶上面，这个是稳压取样反馈。稳压取样反馈上面一颗22欧的电阻，这个电阻应该是没有问题。顺便把这个稳压机管检测一下，这个稳压机管好像也挡路了，对吧？对啊，不会吧？怎么可能会损坏这么多元件呢？光偶应该是更换过的啊，原来的光偶应该是这一颗。我们来检测一下光偶。我的天哪！怎么会损坏这么多元件呢？看一下这个20供电的整流二极管，这个好像没有问题。通过刚才大概的检测呢，电源芯片周围的这些元件全部损坏了，芯片引脚上面的铜箔也脱落了。好，下面我们就先把这些明显损坏的元件啊，给它全部换成新的啊，然后再来做进一步的检查。好，花费了几分钟的时间，这几个明显损坏的元件已经全部换好了啊。这个铁片稳压二极管上面的适应是25，我查了一下啊，是一个12伏的稳压二极管，所以我用了一个直插式的稳压二极管进行了代换。现在挡路故障就没有了啊。我看了一下这块板子，很多地方都有维修过的痕迹啊，包括这边，这应该是电压的输出，还有这边这里。那么这个板子最开始究竟是什么问题呢？我现在修的越来越迷惑了啊！把整流输出的这几个二极管检查一下。保险电阻啊，保险管是好的，现在也没有什么东西可以检查了啊。把电源芯片换一个新的啊，然后来通电试一下，看一下是什么情况。这
这个电源芯片的型号是3:20665，还有花费了9分钟的时间，新的电源芯片就已经换好了啊。闭着眼睛上电，测一下电压啊，看一下是什么情况。电压1.1伏，电压肯定不对啊。测一下这一组，这一组没有电压，检测一下芯片的2次供电。11伏到16伏之间波动，电源没有工作啊。好，先断电啊。按说不可能啊，因为开关变压器初级这部分电路上面的元件几乎全部更换了，然后次级也没有短路故障，为什么会这样呢？我们先放下电啊。难道又是开关变压器损坏了吗？好，变压器我们就用镊子电巧来检测一下啊。先检测一下次级绕组，没有问题啊。OK， 然后初级300伏这个绕组 ，OK， 2次供电6点几兆，电感量无穷大。唉，搞了半天了，头痛啊！实在是没有办法了啊，最后不得不用了一个电源模块，总算把这个板子给它修好了啊。前段时间有网友给我私信说，这种电源怎么用这种电源模块来进行改装？我用的是这种4根线的啊，因为它这个开关变压器只是2次供电的这个绕组开路了，别的绕组都是正常的。其实用这种电源模块改装非常的简单。那么这个红色的线是接开关变压器的300伏，也就是功率管的漏极，然后黑色的呢是接300伏电容的负极，也就是接地。然后这2根线，一根黄的，一根蓝的，黄线是接开关电源输出6部电容的正极，也相当于是整流二极管的负极啊，这里。然后这根蓝色的线呢是接输出6部电容的负极，接地。然后这边有个电位器，可以调节它输出电压。好，下面我们就通电来试一下啊。插上电源后，显示屏已经亮了啊。我们试一下开仓、关仓、机械部分有没有问题。OK， 这个按键还是触摸的，但是我这里没有 DVD 的碟片啊，所以测试不了啊。如果激光头再有问题的话，那么维修价值就不是很高了啊。